大家好，我是小怪，今天为大家带来一个男子死后来到天堂，生活一段时间后却发现这里其实是地狱的故事。男主吉姆来到海边游玩，他一边吃着美食，一边欣赏着沙滩上美妙的风景。可谁料意外却在此时发生，吉姆的心脏病突发，导致他死在了沙滩上。而当吉姆再次醒来后，却发现自己身处在一个陌生的环境。一名身着粉色制服的女子此时来到吉姆身边，她的手中还端着一盘热气腾腾的披萨。女子把披萨放到吉姆身前，并要他好好享受。吉姆对眼前发生的事感到疑惑，这个披萨的口味是自己最喜欢吃的，可这名女子究竟是什么人？她怎么会知道自己吃披萨的口味呢？思考间，女子又为吉姆倒上了一大杯啤酒，这种堪称豪华的待遇更加让吉姆不解。他连忙询问女子，难道自己来到了天堂？女子没有过多解释，她要吉姆跟自己去个地方。两人来到了一间小屋子，这里有两位美艳的女子，看着她们在自己面前卖弄身姿，吉姆的眼神一时难以挪开。女子此时也向吉姆解释道，这两名女子是这儿的服务人员，而且拥有着200多年的服务经验，从今天开始她们就属于吉姆了。要说之前的美食让吉姆感到疑惑不解，那这次的美女可让吉姆变得惊讶狂喜起来。他又问起女子自己是怎么到这儿来的，女子却说这个地方归路西法掌管，其他的他就什么也不知道了。吉姆一听路西法的名字就又产生了疑惑，路西法不是地狱里恶魔的代言人吗？可这里明显就是天堂，跟地狱丝毫沾不上边。不过吉姆此时并没有时间多想，春宵一刻值千金，他要好好把握住机会。于是吉姆就和美艳女子快乐地生活在了一起。在一番欢乐的时光之后，吉姆又向女子发出疑问，难道地狱和天堂是在同一个地方吗？女子却说有谁会在乎这些东西呢？吉姆则喃喃说道，难道就没有人想知道真相吗？就在这时，整个空间震动了一下，一名白衣女子从海里走到了岸上。白衣女把吉姆叫到了一边，她告诉吉姆，要想知道真相可以顺着名片上的地址去找。而且白衣女还说，吉姆不必去寻找真相，因为她在这里会十分享受的。说完，白衣女便蹲了下去。而此时，那名美艳女子也走了过来，她将一只炸鸡腿送进了吉姆的嘴里。可以看出，吉姆的确十分享受。时间转眼过去了376年，吉姆正坐在大树下发呆。在这段时间里，他并没有找到那个名片上的地址。吉姆再次拿出名片查看，让人没想到的是，名片上的地址竟然奇迹般地出现在了眼前。吉姆连忙走了进去，这里面是一片纯白色的空间，而在空间的正中央，一名男子正坐在这里办公。吉姆来到男子身前，向他提出了自己要寻找真相的诉求。男子听完后，便要求吉姆帮自己填一份问卷，比如吉姆对于自己之前经历的评价，以及对服务人员、天气等方面的看法等等。吉姆对此感到不耐烦，他说一切都是满分。男子此时向吉姆反问，如果一切都是满分，那我们为什么要活着呢？吉姆则回答，也许我们可以做些更刺激的事情。随后男子便让吉姆去往了另一个房间。来到新的房间后，吉姆发现这里的男子和之前的男子长得一模一样。男子还对吉姆说道，一旦你找到真相，就再也回不去之前自由的生活了。可吉姆却对此不以为然，他已经下定决心要找到真相。于是男子便让吉姆在一份协议上签字，待吉姆签完字后，他便指给了吉姆一扇通往真理的大门。不过吉姆此时却并没有要走的意思，他向男子询问，这里究竟是什么地方？是地狱还是天堂？上帝和恶魔又在哪里呢？男子则说道，这里是人死后来的地方，上帝就是恶魔。至于吉姆想要寻求的真相，只有进入那扇门才能够知晓。吉姆无奈就走进了那扇门，可在下一秒，吉姆就要求回到天堂，这却遭到了男子的拒绝。他将吉姆的手掰开，并紧紧关上了房门。故事到此就结束了。当人长时间处在安逸的环境中时，哪怕这里是天堂，也会变成让人发疯的地狱。因为人类与生俱来具有一种不安现状的天性，很多人为此放弃了眼前的生活，踏上了寻求真理的旅程。可当他们找到之后，才发现真理并不是自己想象中的那样美好，
而此时安逸的生活已经不在，取而代之的则是真理的残酷。好，感谢收看本期节目，更多精彩内容欢迎关注怪怪侃大片。对了，这部短片叫做《地狱边境》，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